17歲那日不要臉，參演了 A 片，鹹圈也有訓練班，短小鳩頭太丟架，記得識粒偉哥都冇副作用，後來陽痿都要去洞房。29歲老豆掛老襯，青青去奔喪，來聽我唱段甜歌，一曲歌詞太經典，你的假音假波早已見過面，然而龍哥總插不厭，青青拍露出片，任由鹹蟲發現，儘管插龍哥把這河馬中出了，看龍哥齊齊錯一篇，無時無刻都記住青青爽片天，來看龍哥又從頭再一篇，如情欲有點下流難避免，這天慘白每天失眠，冇錢醫是最丟臉。